末女的童话是这样开始的。早晨大庄生。早晨。有什么开心得过是梦境成真的？那一晚我真的不生难忘的。听到我把声就知道嘢啦。边个话遇到王子就一定幸福噶？你朝早叫我早晨，晏昼叫我午安，你就暗恋我，你唔觉得好儿戏嘅？你知唔知你嘅身份系乜嘢？你真系衰到冇人有啊！优品360呈现全职末女，4月10号晚8:30翡翠台。